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美国俄亥俄州 Toledo 教会聚会后的分享与见证。今天要和您分享的题目叫生机的生活。我们在教会生活中是忙于完成各样的事务，参加各样的活动，还是汲取主在生命中的喂养，接受生命的管制，而知道如何生机的生活呢？最近主在生机的服事中，让我们重新审视我们习以为常的属灵操练，来看这些操练中的缺失，而过正常的教会生活。保罗在罗马书中帮助我们看见，个人的得救是为着教会生活，就是国度生活，也就是身体的生活。12章2节说，不要模仿这世代，反要借着心思的更新而变化。由此可见，变化开始于心思的更新。然而，这个心思的更新绝不是靠人的励志和努力、观察和学习，而完全是来自于神这个长新不旧的素质进入到人的里面所产生的一种生机的变化。更新和变化的关键在于我们有没有，或是能不能真正的吃到神这个属天的食物，而被这个食物所构成，从而自然的被磨成基督的形象，不再模仿世界的样子。让我们变化的只有食物。如果我们读经祷告、晨星晚祷、聚会申言、传扬福音，不是运用我们的灵，为着接触和得着基督的自己，那么再高明的属灵指南，也只是形式和做法，绝不会产生任何的更新和变化。要知道食物，首先我们需要问自己，我们饿了吗？我们有胃口吗？我们想吃吗？一个饥饿的人去到餐厅吃饭，是为了享受美食，得着饱足的，而不是为了研究菜单、背诵菜名，把食物评价得头头是道，却不拿起餐具，把食物送进嘴里，细嚼慢咽，享受食物的鲜美，吸收食物的养分。所以主说，邻里贫穷的人有福了，因为诸天的国是他们的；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饱足。那些在邻里贫穷的，愿意从深处完全倒空，不持守，不坚持自己已经知道的，却卸去旧有的，而接受新鲜的，他们有福了，因为食物进来了。这样的人懂得运用他们的灵，让神的话不是停留在菜单的菜名，不再是外面抽象的说法和教训，成了能吃进来，在他们里面产生功用的活的启示。在这个过程中，他们的心思、情感、意志被灵所浸透，一个生机变化的过程就在他们里面发生了。神的话成了他们生机的供应，他们也成了神的扩大。这不正是我们为什么来到教会生活中的目的吗？我们为什么无数次的在餐厅坐下，又无数次的空空的离开呢？这实在令人费解。只有去餐厅的样子，不应该是我们的追求。我们需要的乃是真实的感觉贫穷和饥渴，生机的寻找食物，被食物生机的变化和构成。而在这个末后的世代，生机的生活。感谢您的收听，
希望您能从今天的信息中得到亮光和启示。你的点赞、留言、分享、转发是我们持续制作的动力。我们的网址是 thechurchintoledo.org。期待我们下次空中再会。